好，我们来这个探讨一下这个磁通量变化哈，跟感应电动式的关系。好，那我现在哈，假设呢有一个什么哈，有一个这个导电线哈，导电线段 AB 的，泡在那个均匀磁场里面。啊，假设哈，它的呢这个速度叫 V 啊。好，那我们来看看说哈，它的磁通量变化哈，跟感应电动是有什么关系？我们假设呢，这个长度哈，就 AB 这个长度哈，假设叫 L， 哦 AB 哈，叫 L 啊 ，AB 这个长度哈，线段呢，我假设叫做 L 好了，然后这个哈，我叫做 X， 好，那这样子的话呢，这个它的磁通量等于多少？它的磁通量 Phi 哈，哦，我面积方向是定那个方向，就是 B。啊 ，dot S， 这个等于，这个是等于 v，x， 啊乘以 l，l 跟 v 是电子。好，那我现在哈给它取变化率看看，我就说哈，磁通量呢对时间取变化率，这等于，这等于 v，l， 那就是 x 对时间的变化。好 ，x 对时间变化，它这等于多少呢？这就等于那个速度 v 了，好，速度 v， 所以我就晓得哈，这啥？这是等于 b，l 哈，它乘以 v。好，那你看到我们发现哈，这个磁通量变化就等于感应电动式。那我们现在再来看方向，我们之前哈，我们之前知道说哈，如果往这边跑的话，它感应电场哈是往这边嘛。我们之前的话得到的结论就是说，感应电压，感应电压的话，通常我们写成这个形式，我说感应电动式，这可以把它看成是个小电池的。那我们说所谓电动式，就电动式做哈，对单位电荷做的功嘛，啊，事实上就是感应电压，那我们叫做感应电动式。感应电动式我们现在用这个符号代表，啊，之前我们算出来是等于 LVB 嘛。那我们知道这个感应电压的方向是往那边。啊，现在的话，我们先来看哈，现在的磁通量呢是往那边变化，磁通量是进去的嘛，但是它越来越少，所以哈，所以它磁通量是往这边变化。那往这边变化，你如果用右手的话哈，就得到呢感应电动是这个方向是往这个方向，所以你要给它加个负号，也就是说哈，这感应电动是哈。这个我们只是取大小，取大小的话哈，我们知道感应电动是这个 LVB 哈，如果它带有方向的话，这应该写成多少？写成是负的呢 ，dB、dYB 哈 ，dT 啊。哦，啊加负号代表什么呢？代表呢左手，这什么意思？就是说磁通量现在是往这个方向，哦，磁通量是这个方向，但它越来越少。所以磁通量变化呢是往这个方向，那磁通量变化往这个方向的话，所以感应电动是如果是不加负号的话是这个方向，它加个负号以后的话变成这个方向，所以这个加个负号，加个负号代表左手，这什么意思呢？就是说你如果不用右手加负号的话，你可以呢用左手，好，现在磁通量是这个方向，磁通量变化是这个方向，所以感应电动是这个方向。哦，感应电动是这个方向的话，跟我们之前哈，就是说导线在磁场里面运动哈，造成感应电动是的方向，事实上是一样的。所以加个负号代表左手，那这有个名字叫什么？左手弗兰明定则，就是 H 龙。我们就得到个结论哈 ，H 龙呢是等于多少？感应电动是等于什么呢？磁动量对时间的变化率。啊，加个负号代表什么？代表用左手。哦，磁通量往，哎，磁通量是这个方向，那磁通量越少，所以磁通量变化率是往这个方向，所以它感应电动式就这个方向，哦，这负号就代表左手，所以我们在这里的话就有个例子，这算是个例子，这个例子告诉我们说哈，磁通量的话哈，改变的话会产生感应电动式，而且呢它有这个关系，那这个关系的话我们叫做呢法拉第定律。那现在的话就是说，我们现在只是举一个例子哈，告诉说法拉第定律成立嘛。那
那我们举完例子以后的话，要告诉你说，在所有的情况底下的话，这个呢定律都是成立的。